杜兴武是民国时期著名的练武奇才，同时也是当时首屈一指的保镖。杜兴武的武功甚至要超过满清10大高手之一黄飞鸿，在武学上有着极高的造诣。那杜兴武的徒弟万籁生怎样呢？杜兴武不仅在武学方面有所造诣，而且他还是一个文武双全之人，平日闲暇之际便喜欢吟诗作赋。他还将自己的习武心整合在一起，以文献的形式记载下来，供后世翻阅。可以这么说，杜兴武为民国时期中国传统武术的传承和发展起到了非常突出的作用。杜兴武自幼习武，在这方面的天赋十分突出，年纪轻轻便已经成为了远近闻名的练武奇才。杜兴武在年老之后仍然身强力壮，有人曾说杜兴武可以徒手撕开一整张牛皮，甚至能够像古代霸王项羽一样单手举鼎，可见杜兴武在武术这方面的造诣有多高。同时，杜兴武为人光明磊落，在江湖上喜爱结交侠义之士，受到了江湖好汉的一致认可。正是因为杜兴武在武学界的地位突出，所以前来拜师学艺的人络绎不绝。这些人当中最著名的便是万籁生。关于万籁生，人们对他褒贬不一，有人认为他继承了杜兴武的衣钵，成为了数一数二的武学高手，也有人说万籁生能够获得如此殊荣徒有其表。如果从武学造诣这方面和师傅杜兴武相比的话，万籁生差距很大。在历史记载的武术比赛中，他几乎开始就被人打败，更别说进入决赛了，连半决赛都无缘参加，根本不配当掌门。不过万籁生却可以另辟蹊径，扬长避短。虽然实战功夫不行，但他突出的地方就在于能够利用文学的形式，将包括杜兴武所练武术在内中国传统武术的精华和发展演变过程向世人展露出来。正是凭借万籁生对于杜兴武习武过程和心得的具体描述，才让更多的人看到了杜兴武这一民国时期的武学态度，为杜兴武在提高在武学界上的名望起到了有力作用。万籁生可能是凭借杜兴武弟子的这一名号，也有可能是自己在当时武学界确实有一定地位，所以万籁生顺理成章地成为了自然门的掌门。成为一派掌门之后，万籁生也想要通过实战来奠定自己在武学界的地位。不过先后几次全国性的武术比赛，万籁生都早早被淘汰。被淘汰之后，万籁生并没有过多在意，而是继续用自己的方式弘扬中国传统武术。万籁生在这些武术大赛上的惨烈战绩，让很多人认为仅凭万籁生的本领还不足以担当自然门掌门之职。虽然外界有很多不利于自己的声音，但万籁生却没有忘记自己弘扬传武的初衷。虽然在实战这方面没有取得太过耀眼的战绩，不过为了能够进一步实现自己的夙愿，万籁生还是依靠自己在当时武学界的地位，多次公开举办比武大赛。这几次比武大赛的举办，也让越来越多的人都看到了中国的传统武术并没有随着时代的不断演进而落寞，反而在日益发展经济的社会上努力寻找自己的地位和价值。如果说杜兴武代表的是民国时期中国传统武术的巅峰和辉煌，那么万籁生对于中国传武的一大贡献，就是能够在人们对传统武术保持怀疑的背景下，用自己的方式进一步的推动传统武术的发扬。从这一方面来看，万籁生不仅有资格担当自然门的掌门，而且他对于中国传统武术的发展所做出的贡献丝毫不逊于自己的师傅杜兴武。武术从发明的那天起就是为打斗而生的，可以说是无实战不武术。但随着时代的发展，社会的进步，冷兵器时代的退去，武术的意义也发生着翻天覆地的变化。除了实战，更有它的文化、养生、传承的意义在里面。如今人们对于中国传统武术的看法已经发生了严重的偏离，认为传统武术早已经不符合时代发展需求，早已被社会和历史淘汰。但实际上，作为中华文化博大精深的一张名片，中国传统武术还有很多值得我们发掘和学习的地方。